光差不论岁，我是你的教练杨晨大神。嗨，大家好，我是你的教练杨晨大神，这里是球友解惑节目，也是深受大家喜欢，邮箱一直在爆满，我每天都要挑很久，因为大家的问题其实有很多很多问题，然后我尽量要挑出有代表性的，然后比较有意思的，然后大家能看到都有所收获的事情，还是可以投稿到下方的这个 QQ 邮箱，然后我每周会在里面抽取3到4位球友给大家进行解惑，第一时间在微信公众号杨大神会更新。那不多说，我们开始今天的球友解惑。那第一个做的是一个四方球的一个摸球的一个练习，这个练习方法很好啊，但是有几个错误的点你要注意啊。首先第一个点就是练这个东西我们一定要懂得回中心，不是说右边一摸马上就跑到左边去，一定是要有一个右边回来回中心启动，左边回来启动。然后你还犯了一个什么错误呢，就是到你的头顶位置的时候你是这样跑过来去的，那肯定错了呀，头顶怎么去啊，肯定是这样去啊，对吧，你怎么能从内走呢，可以从外走，右左后面面朝前回来再回来，这样才对啊，你这个地方你不能转着去摸，这就错了啊，这个你需要注意，然后要一定记得每个要回中心把动作做到位做完整。来，请出第二位球友，第二位球友做得不错，做一个沙沙网的训练，看得出来这个球友身体素质球龄都具备一定的实力，而且动作做得很标准也很好啊，但是我给你提一个小建议啊，就是你在压网的时候，这个不是一个流程，就是说我杀完网到网前放完之后一定要有一个很聚精会神拍子拿好，有一个压网的一个样子出来，你不要把这个压网当这个流程就直接走了，这样不好啊，每一次杀上网处理完网前之后我们都要进行一个上，一定要压一下网啊，不要去走下流程走了，不要走这个流程，一定要把每一次压网想象成对方会回放你，然后想象成我要防止大家对方来回放我，然后我要把这个东西做得逼真，对对方迫使有压力，然后让对方起球，我再退到后面再来重新再做杀上网，你的每一次压网一定要做到位，要真实，不要敷衍一下，除了这个之外整体都特别好。我们再请出第三位球友啊，是一个小女孩对吧，做跟第一位球友是同样的一个四方球的步伐，但是呢为什么没有放在一起呢，因为小朋友跟大人的步伐其实有些不一样啊，首先这个小朋友犯了跟第一个那个大人是一样的错误，就是什么，就是摸完往前之后摸你的头顶后场从里走了，不要从里去走，摸完之后从外侧去走回来再过去再回来，后场两边啊，这是我的后场两边，我摸完之后一定要从外面回来好不好，不要从里面走里面回来，这个步伐是不对的。然后第二个就是什么呢，第二个就是儿童的训练步伐主要是以前交叉加垫步为主，什么叫前交叉，跑跨对吧，跑跨，这样最快最方便，你为什么要不断的去垫步呢，而且显得在场上很笨拙而且不熟练，等你的技术体能各方面成熟之后我们再进行一个垫步加跨步的一个训练，之前都是以前交叉加跨步为主好吧，不管练往前练后场都是以交叉步为主，希望你能够记住。好，那再提出今天的超级球友，这个超级球友是做得不错的，首先来了一个这个全场四方球的一个训练，整体来说其实技术啊包括他的整个训练投入的态度都是非常非常棒的，而且拼尽全力，虽然说有点在场上显得有点僵硬，这些是因为力量的问题，然后呢这个也没办法，但是他的训练其实说实话非常的认真也充满了活力，我相信大家都愿意和这样的人成为队友，也相信也很喜欢跟这种人打球，因为你在他看到他训练的时候你就可以感觉到他是一个拼尽全力的人，而且整个所有的步伐练的呢都还不错，至少说不能说打个90分吧，但是75分80分还是没有问题的，就是他的训练方法就是用几个这种不同的训练然后刺激自己，让自己训练技术的同时也在练习自己的肺活量体力，身材也真的是很壮，不错，这个超级球友大家可以学习学习。那好，今天的解惑节目就到这里，我的解惑第一时间在我的微信公众号杨晨大神更新，希望大家能够关注微信公众号，而且可以在公众号里面找到我的微信，可以加到我然后多交流，欢迎你投稿在屏幕下方的邮箱参与到我们活动当中，谢谢大家支持，更多羽毛球教学请关注微信公众号杨晨大神，谢谢大家支持。